相比新加坡还有韩国，台湾目前的轻症居家照护规定还是相对比较严格。我们就透过报道带你了解国外是怎么做的，还有跟确诊者同住有哪些注意事项。我当初是我们家第一个先确诊的，那我就直接就是在我们的主卧室做隔离。当时旅居新加坡的郭小姐感染确诊，隔离期间除了开门取餐，她没有离开房间，她的家人则照常生活。他们都是可以出门的，只要出门前做 ART test， 比如说小孩要上学啦，或者是有要上班，他们只要做 ART test 是阴性的，那一天他们就可以去上班上学，是没问题的。第一天是喉咙痒痒的，然后隔天开始有低烧的状况，然后觉得很强烈的疲倦感。三月间，旅居韩国的赖俊良接到确诊简讯后，就开始在家隔离。因为一个人住，没有同住者的问题。不过，即使有同住者，依照韩国目前确诊者居家隔离的规定，影响也不大。同住者不需要隔离，但是他是建议你，如果你同住者有确诊的状况的话，希望你在三天之内去做 PCR 检测，然后在七天之内再自己做一次快筛。但是同住者是不需要隔离，就是他可以一样的出去上班上课。当确诊者与同住者必须共同使用卫浴空间时，使用完立刻清消是最大原则。确诊者使用过厕所的时候，他所使用的水龙头、马桶、卫浴设备，自己都要放个漂白水把它清消过一次，那再放置一段时间之后，再给下一个人去做使用。同时，各个空间内的通风状态也必须留意。基本上是对外是要保持通风的，这样才能够降低彼此的风险。不然说都关着，可能会有正压风的问题，你打开门就迎面而来。而在确诊居家照护中，除了口罩、清洁剂，药事人员也提醒不要忽略手套。我们都会去接触嘛，接触产品、接触东西嘛。那手套你戴着，这是随时抛弃式的。我觉得这样对一个就是本身防护我们自己也罢，确诊者也罢，都是会比较好的一个防护作用。居家照护启动后，确诊轻症者将进入社区，医师人员建议确切落实居家清消，将有助降低家户传染几率。公视新闻李杰林、张志龙采访报道。